大家好，欢迎回来科技新知。今个星期的重点科技新闻是已经25岁的 Internet Explorer 将会逐步变成历史。大家对这个集体回忆又有多少认识呢？Microsoft 宣布了旗下的服务将会逐步放弃支援 IE， 亦都间接宣布 IE 即将同大家告别。 IE 的历史其实即是浏览器大战的历史，它诞生无奈就引发了第一次浏览器大战了。 Internet Explorer 在1995年8月出世，目的是想打败当时市占率超过 70% 的浏览器龙头 Netscape Navigator。 当时的 IE1 要用49元美金买 Windows 95 Plus 的扩展工具包才有得用。早期的 IE 开发进取，兼容性高，而且速度都不错。99年的 IE 更加预载在 Windows 98入面，成为 Windows 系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。去到2002、2003年更加达到 95% 的市占率，几乎垄断了整个浏览器市场。IE 亦都成为第一次浏览器大战的赢家，因为几乎完全垄断，很多网站都只是挂着支援 IE， 之后用 Chrome 和 Firefox 这些浏览器都会有 bugs 出现，例如一些网上银行、公司的后台甚至是游戏等等。当年的跑 online 就曾经要用 IE 登入，甚至现在有些网站都是要你用 IE 才可以成功浏览，而当时的 IE 都成为病毒的主要攻击目标。可惜好景不常，2004年继承 Netscape 的 Firefox 出现，展开了第二次浏览器大战。 IE 赢了第一次大战之后，更新步伐放缓，相对地功能比较少，例如它不可以支援扩充功能，浏览的速度比较慢，开始被 Firefox 和 Chrome 等等抛离。虽然 IE 仍然是 Windows 的预载浏览器，但它最大的用途可能就是用来下载 Chrome 了。面对着市占率急降，Microsoft 砍掉重练，在2015年推出了用全新引擎的 Edge 浏览器，速度比同期的 Chrome 快，但是其余的功能都是不够它的对手砍。而且因为 Edge 取消旧有技术， Windows 10都还是预载了 IE11 确保兼容性。 Yeah, I know, I forgot. So, I'm gonna go install Chrome. 连微软的工程师都在公开示范入面表示顶不顺 Edge，要下載 Chrome 才可以繼續進行示範，你就知道它有多不行了。去到2020年， Edge 正式改用 Chrome 的核心引擎，都算是正式宣布投降了。不過新版 Edge 都憑著同 Windows 功能的整合和流暢度等等，令到不少人改觀，希望新版 Edge 會越做越好了。相信 IE 在未來幾年都會正式同大家告別，畢竟它都陪伴著我們和不少人的成長，而且也都衍生出不少的經典 memes， 都挺值得大家懷念的。揭露暴政真相，请支持订阅。